深读君，肝硬化为啥会搞出肝腹水？深读君，腹水是怎么来的？哪里来的？好好的怎么就腹水了呢？这满肚子腹水咋整？肝腹水和肝硬化到底有啥关系？治疗腹水的方法有哪些？深读君倾情奉献这部披肝沥胆之作《肝腹水》专题，是要把肝腹水说得清清楚楚、明明白白、真真切切。老规矩，上数据。据调查，约50%肝硬化患者在10年内会发生腹水。发生腹水的患者，一年病死率为15%，5年病死率接近50%。上定义，肝腹水是指肝脏病变引起肝功能减退，导致腹腔内液体量超过200毫升的一种体征。简单来说，就是肝出了问题，让本该在血液里的水穿过血管，跑到腹腔里了。这事儿还得从血液说起。血液主要由血细胞和血浆两部分组成，血细胞包括红细胞、白细胞和血小板。血浆里90%是水，剩下10%是白蛋白、球蛋白、纤维蛋白等，其中白蛋白数量最多。这些白蛋白就像一个个海绵宝宝，牢牢地吸住水分，不让水到处乱跑。肝脏是白蛋白的生产厂家，肝硬化了，白蛋白势必减产，血液里少了白蛋白，谁能留得住水？此时腹腔内的静脉血压升高，血管壁的通透性增加，水能轻易穿过血管的封锁，流出血管走进腹腔，腹水也就这么来了。发生了腹水该咋办？第一，弄走它。腹水为细菌的生长繁殖创造了条件，容易造成感染。腹水过多还会影响到肺部舒张，引起呼吸困难，所以腹水必须弄走。腹腔穿刺术就是一种有效缓解腹水的方法。拿一个针头很长的注射器，后头还连着管子，把针头扎进肚子里，腹水就被引流出来了。第二，留住水。注射人血白蛋白，科学家从人血中提炼出白蛋白，制成药物，专门给血管空降海绵宝宝。血管里有了足够的海绵宝宝，水彻底死了出去浪的念头，就想乖乖地待在血管里了。第三，拦住水。腹腔静脉血压过高，导致血管壁通透性增加，才让水能溜出血管，造成腹水。降低血压就可以降低血管的通透性，把水死死锁在血管里了。药物拦住水，排尿降压法来了。每天多尿几次，每次多尿一点，把体内的水多排出去，降低血容量，血压就降低了，血管通透性也降低了。利尿剂就是这个思路上的治疗方案，常见药物有罗内酯、夫塞米等。手术拦住水，既然血液压根儿进不去肝脏，那不如在门静脉和肝静脉之间建立连接，让血液从门静脉流入，不经肝脏，直接从肝静脉流出。这样血液流通了，腹腔静脉血管的淤堵也就不存在了，血压降低，通透性降低，水就跑不出去了。第四，肝移植。要是肝实在不给力，老是有腹水，还可以考虑肝移植，换个健康的肝，从源头解决肝腹水问题。说完肝腹水，这一期的肝硬化大专题就要和大家说再见了。深读君理解肝硬化患者的痛苦和无奈，多希望自己能穿上白大褂去帮你减轻痛苦。笔墨纸砚伺候，深读君现场作诗一首，秀一下才华。早睡早起身体好，平心静气能养肝，没事别把酒杯端，少喝一口是一口。病毒肝炎很凶残，按时吃药勤复查，肝硬化来了莫恐慌，配合医生好好治。深读君爱着你的心，护着你的肝，你就是深读君的心，深读君的肝，深读君的宝贝甜蜜件儿。爱深读君的，下期等伦家了。